我是宿迁的，来到沧州之后听不懂沧州话，也不知道去哪里面能够进修，然后觉得很孤单。我来这两年了，一年只能回家一次，每天在厂里的车间和宿舍两点一线，生活很无聊。平时有很多身子健康方面的知识，然后不好意思问，然后也不懂。我刚来沧州，都很多玩的地方都不太了解。我不是沧州人，来到沧州打工啊，感觉到很孤单似的。像这种发展中期城市的企业来说，招工比较困难。然后外来工的管理上面嘛，因为由于这种原因的话，流动率也比较高，新员工培训成本太高。都是外来工，相对来说他们的由于来的比较贫困的地区，就是知识健康知识比较贫乏，所以对于特别是生殖健康的一些知识的了解，还有遇到这方面的困扰了，都不知道到哪里去。然后呢，因为自身相对来说造成了一些身体的一些影响，对我们企业整个生产和经营造成了一些困扰。由此，2012年，中国计生协与美国开拓者国际组织在江苏常州合作开展康健计划项目。我们项目创新的使用了参与式的方法，一直被贯穿始终，采用的是让打工者从下到上参与式管理的服务模式。外来工参与是项目开始的基础，所有数据与事实依据都来自常州外来工群体。项目首先在常州高新技术开发区启动，依托美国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公共卫生学院和原南京人口干部管理学院，对高新区五进区1114名企业外来工，就他们的生活工作状况、社会网络圈、服务需求等方面开展基线调查，形成常州市外来工社会管理与生殖健康服务状况调查报告、常州企业外来工生活状况基线调查专题研究报告，为项目研究和提高社会治理能力提供科学依据。项目基于外来工参与，提出了三位一体推进康健项目的工作思路。项目创新打造康健驿站，开发康健手册和建设志愿者康健服务队。康健驿站的建设充分体现了外来工参与。通过多次座谈会，外来工在康健驿站的设计、规划等各方面都提出了自己的需求和意见，并确立了两种康健驿站服务模式：企业康健驿站和社区康健驿站。康健驿站是集健康宣传倡导、休闲娱乐为一体的多功能室，分为心理疏导交流、图书药具展示、运动休闲宣教、康健主题展示、生活服务引导等多个领域。目前项目已建立了10个康健驿站。我喜欢在这里休息、看书、运动，我一下班就在这玩，觉得这里跟我的常住的家一样，我很喜欢这里。康健手册的编写完全按照参与式的方法，由专家、志愿者、外来工共同参与编写。外来工多次参与康健手册试读，并且提出了自己的看法。手册包括日常生活篇、健康生活篇、社会保障篇、家庭计划篇、家庭发展篇5大篇，28个服务主题。手册普及生理和心理健康、劳动保障等知识。目前康健手册已编印7000册，免费发到试点企业和社区外来工手中。我学到了很多健康方面的知识，然后也学到了很多解决问题的方法，我觉得挺适合常州的，而且很好，感觉很实用的。项目在外来工参与下组建了志愿者康健服务队，项目组采用国际先进理念，由外方项目官员和专家介绍美国加州实习康健项目的模式和经验，先后举办了生育关怀、关爱流动人口项目能力建设、康健计划项目能力建设、康健计划同伴教育等一系列培训班，培训企业、社区志愿者近500余人，增添了服务企业外来工的新生力量。我们相继引入香港乐施会等组织加入常州项目，并签订合作协议，共同推进康健项目。在项目推进过程中，中国计生协领导、美国开拓者组织项目官员多次来常指导和培训。从我们参加这个项目的我们的新市民朋友试读这本书对他的评价，我觉得他是非常成功的。他不仅是在我们的生活、工作和我们的整个过程，在常州的各个过程当中，会有所帮助，而且他会在大家的试读
应用的过程中能够得到不断的完善，能给我们后面的一些朋友到常州来生活工作能够提供更进一步的借鉴和帮助。